嘉义达那伊谷自然生态公园，高雄那马夏乡，还有甲仙哦，美景美景。达那伊谷，嘉义的达那伊谷，植树啊，素食，提倡素食，环保救地球，提倡素食，环保救地球，不杀生，不与众生结恶缘，避免因果病啊。龙须菜是佛手瓜的那个须啊，疼啊。吃素啊，提倡素食，环保救地球啊。达那伊谷，嘉义的，自然生态公园。